英国演员丹尼尔自曝，因自己简朴形象又一脸浓密络腮胡，一次牵着狗坐在路边，竟被认为是流浪汉，对方还大方施舍$5，叫他买杯咖啡。丹尼尔·拉德克里夫饰演哈利波特红遍全球，之后也积极演出不同电影，希望能够撕掉哈利波特标签。他在影剧圈闯荡多年，累积数亿身价，对此自曝有钱人的烦恼，发言笑翻网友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